刚刚100多艘的飞船挑衅，咱家专家提议追讨26年1万余元的罚款。10月13号呢，菲律宾集结了100多艘船只，意图冲击黄岩岛和先民礁周边海域。而就在此前一天，菲律宾3艘公务船在铁线礁临近的海域进行挑衅。面对着菲方突然闯入，咱家海警的回应干脆利落，喊话警告、航路管制、水炮驱离，一套组合拳下来菲方船只顿时是乱了阵脚。飞船无视多次警告，危险靠近中方21559艇，结果在穿越舰首的时候呢，砰的一声发生了擦撞，中方船只完好无损，菲方却船体受损。事后菲方还想甩锅，称是中方主动撞击，但事实胜于雄辩。视频里的飞船被水炮喷的是东倒西歪，那一撞反倒把它撞清醒了，最终灰溜溜的撤走了。此外呢，在8号，菲方船只还分别在先民礁、黄岩岛附近骚扰中方海警船，意图闯入。虽然最终都被驱离，但这种像狗皮膏药一样的骚扰实在是让人厌烦。回看近年来中菲在南海的摩擦，菲律宾总在边缘试探，咱家则以实力教他做人。但为什么菲律宾屡败屡战？因为这个背后有着西方的撑腰。就像这一次的事情发生后，美国、英国、日本等至少6国加上欧盟纷纷跳出来声援，说什么督促中方停止危险行动。美方更是煽风点火，声称支持所谓的自由开放印太地区。明眼人都懂这就是想借着菲律宾当棋子，搅乱南海。对于这些声音，中方一针见血指明，事实清清楚楚，菲方才是肇事者。铁线礁、中业岛包括这个驻碧礁都是咱家南沙群岛的一部分，菲律宾的侵犯行为威胁的是整个地区的和平。很明显，美西方所谓的声援除了能够安抚菲律宾，起不到任何实质性的作用，而南海的问题中方会用实力来解决。不过目前更重要的事情是从根源上解决菲律宾频繁挑衅的问题。怎么解决全球化智库的副主任高志凯9月曾在菲方论坛提出一个问题：按照巴黎条约，菲律宾的西部边界不应该超过东经118度线，这一点菲方认还是不认？为什么要拿这条线说事儿呢？因为按照条约规定，菲律宾的合法领土限定在了东经118度以东，而如今被菲方强行的占据的中业岛、仁爱礁乃至频频挑衅的黄岩岛，全部位于这条线以西。这就意味着从法律层面来看呢，那么菲律宾当前在南海的所谓的主权主张，根本就是一场跨越红线的非法扩张。对于咱家专家抛出的问题，菲方也给出了回应，但通篇都在避重就轻，并没有正面的回应是否承认东经118度线，反而扯什么华盛顿条约，说这些协议共同界定了菲律宾领土范围，还强调了历史对其领土的具体的管辖的实践，但这纯属是偷换概念。后面那些条约主要调整的是菲律宾南部和马来西亚那边的界限，跟中菲在南海的争议根本不沾边。显然菲方这是在故意的绕开东经118度线，说明他们也知道一旦承认这条线，自己在黄岩岛、仁爱礁的所谓的主权主张就全泡汤了。但话又说回来吧，菲方不承认这个事儿就混过去了吗？当然不了，相反他们敢承认这件事儿就大了。其一呢，这等于菲律宾亲手拆掉了自己西部边界唯一国际公认的法律基石，那别人是不是也可以合法的大摇大摆的越过这条线向东推进活动呢？到时候菲律宾的西海岸的门户可就是彻底的断开了，这后果他承担得起吗？其二，这在某种程度上呢，也意味着呢，菲律宾不打算呢再跟咱家玩现在这些擦边游戏了，准备动刀真枪了。随之而来的就是南海问题的升级，矛盾的激化。想想看，菲律宾有胆子当破坏东南亚和平的罪人吗？他背后的美国只是渔翁得利，可不会为他出头。仅凭着菲律宾自己能有几斤几两呢？他那点军力跟咱家硬碰硬，不是以卵击石吗？所以说这条118度线就是菲律宾喉咙里的那根刺，吞不下去也吐不出来，他们只能选择装瞎装傻，避而不谈。看来咱家现在最该做的就是死死的咬住118
118度线不放松，这不是什么新策略，但过去我们光强调了岛礁是咱家的，得守住，现在得升级了，不仅要守住，还要打蛇打7寸，直击菲律宾的软肋。118度线就是那把钥匙，它能够让菲律宾所有的挑衅变成无理取闹。咱家海警在铁线礁的行动只是小试牛刀，真要玩大的，咱家完全可以依据这条线要求菲律宾彻底的退出争议区域，到时候菲律宾要么认怂，要么自毁长城，没有第3条路。当然了，菲律宾恶心了咱家这么多年呢，我们也得讨回来一些。那么高志凯博士建议可以向这个菲律宾追讨罚款。菲律宾的那艘破船在仁爱礁非法坐滩了26年，是对咱家主权赤裸裸的侵犯。如果实施每日罚款，比如每天100万美元，那累计下来约94.9亿美元，接近100亿美元。但这只是基础，如果算上利息、惩罚性赔偿或者是调整金额突破万亿人民币，约合1400亿美元，完全可能这笔罚款怎么能执行呢？对吧？技术上呢是后话，但关键在于信号。咱家如果真这么干了，就在告诉菲律宾和国际社会侵犯咱家主权了。不是抄出就完事儿，而是你得付出真金白银的代价。菲律宾那艘坐滩船原本就是想永久的占领仁爱礁，可如果每天背着100万美元的债，马克思政府还坐得住吗？更狠的是，罚款从1999年追溯起算，等于把菲律宾的老底儿都掀了。他这个26年的挑衅全成了负债表上的红字。这招一出，菲律宾再想玩西进的游戏，就得先掂量掂量自己的钱包了。而且呢，这不只是钱的问题，它会让菲律宾陷入道德和法律的双重困境。国际上，咱家可以借此宣示，任何国家想碰瓷咱家都得先算成本。菲律宾背后的撑腰国嘴上说的漂亮，但真到付钱的时候，谁会替他买单呢？大概率是甩锅。到时候菲律宾孤立无援，只能乖乖的回到谈判桌了。对于咱家来说呢，这既是惩戒，也是预防。下次谁再想学菲律宾，就得想想那万亿罚款的教训了。